它一挂沙尘暴里面全是沙子，要突然打不开了，那我们这边就比较麻烦。有时候是中午和晚饭一块吃，有时候就是自己带点干粮，随便垫吧垫吧就过去了。我们这个工作啊，比较频繁，在这个频繁的岗位上，能够就是起到的作用就是能够保证官网安全运行，给下游的用户上这个清洁能源啊，这是我们感到我们自己这个岗位的不平凡的地方。